Hello， Civic 九代的车友，大家好。早上有跟大家分享过一台安装，那下午的话又有一台车友捧场哈，所以我们一样开个直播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啊，今天的早上跟下午的这一台，这两台 Civic 九代安装的都是 KT Racing 的道路版，然后不太一样的地方是这一台的铝圈是有改了17寸。254517的规格。早上的那一台车友的车是原厂的铝圈205516，所以铝圈规格不太一样。那这一台的安装的道路版避震器还有仰角调整器呢，都跟早上的是一模一样哈，所以我们把原厂的这个是前面的避震器，这是后面的避震器，我们把它拆下来了哈。还有要改仰角调整器，因为这一台的车缸呢，预计等一下会大概后面是大概一指幅左右，所以降低的幅度呢还蛮多的，所以等一下的 camber 角度呢就要依靠仰角调整器来改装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前面已经安装好了，后面其实也差不多 OK 的了哈。这后面来看一下前面好了，前面的话呢，这台一样是道路版的啦。那前面的弹簧公斤数一样是7公斤，这个是前面早上的影片里面有分享过了哈。这个是道路版的，那我们有附这个强化上座。这个强化上座呢，它的轴承是日本的 Koyo 轴承哈。啊，阻尼调整的话就从里面这个地方做，这个就阻尼调整棒。要软要硬哈，就从这个里面做调整就可以了。顺时针的话呢，这个方向就是变硬，好，它就变硬。逆时针呢就变软，它有一段一段的手感，一共有30段的阻尼可以调整。这个是油管固定架，好，然后油管固定架在这里，跟原厂一样，这是原厂的那个离载串的锁点，就是 ABS 的感应线的位置。啊，这一台要比较低，要比早上的低哈，所以它的会再稍微短一些些，啊，其他的部分都还是维持原厂的哈。这是九代的要安装道路版的避震器，啊，这台的车高呢会稍微低一点点，因为这台没有装大包，所以车主的话呢要求呢要把车高稍微再降低一些些。谢谢九代的车友哈，那么捧场，因为早上装了一台，下午有一台，然后都刚好是白色的，啊，改的东西呢也都差不多，就 KT 的道路版，哦 ，KT 的道路版避震器，还有这个是锻造的哈，这个是仰角调整器，哦，改仰角调整器，如果车高也要降很低的车友呢，就建议要改仰角调整器哈，不然会吃轮胎的内侧。那道路板的部分哈，这个是防尘套，有点暗哈。哎，防尘套的话呢，它是全罩式的防尘套，对轴心全部都有办法做保护，好，全部都有办法做保护。啊，这个是 Hello Key， 这个调到剩5mm而已，预计车高大概是一指幅左右。那 Civic 八代、九代哈，后面最主要安装的技巧呢，就是后面的弹簧呢，千万的哈不能预载过多，一旦预载过多就一定不好做哈，所以后面的弹簧跟避震器分开的悬吊系统要改避震器的时候呢，九代的车友请特别注意，一定要找经验比较丰富的店家哈为大家服务，才不会有安装上的失误。万一弹簧预载过多，第一个也不好做，第二个桶身的寿命会缩短，第三个呢桶身里面会遇到坑洞的时候会有叩叩叩的声音，就代表啊哈。它的这个行程呢没有调对哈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外面阻尼调整的部分哈，是在这个地方。九代的话呢，把这个饰盖那个饰板哈，把它掀开，就能看得到里面来一个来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避震器的上部，这个地方呢就是可以调整阻尼的地方哈，所以九代的话呢，阻尼调整的话还蛮方便哈，饰盖稍微掀开之后呢。就能看不到，哎，这个地方哈就能调整哈。我现在要这个还没调，对不对？嗯。好，我要现在要调整15段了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好，这个就调整15段，这样调整完毕的哈。
所以九代的前面呢跟后面都相当相当方便调整阻尼。车主自己需要比较硬，那就把它调整硬一点点，需要的比较舒适就调整软一点点，这个都是可以调整的。来，右后的话师傅已经安装到差不多了，右后也 OK 了。好，好，剩下离载算齁。好，来，这是九代的后面齁，这个有一个改阳角调整器的时候呢要注意一下，这个是 HID 的那个感应水平感应吊架齁，在这个地方要安装好，不然那个 HID 的水平会跑掉。好，这个是右后也已经安装完毕的齁。早上有一台啦，下午也有一台，所以我们今天的直播呢稍微时间稍微短一点点。如果车友们呢对 KT 避震器呢有需要试乘，或者是对产品有任何问题齁，可以到我们 KT Racing 的粉丝团里面问我们的小编。那如果你有问题或对产品的价格任何东西有问题的话呢，也都欢迎跟我联络齁。我是 KT Racing 的经理魏经理齁，可以跟我联络，谢谢大家。那今天的那个直播分享都到这里了齁，拜拜。